鹰眼公开大将藤虎的战斗力上限，主动对四皇出手，被一招打到认死，却比索隆的实力高出不止一个档次。赤犬当上元帅之后，开启世界征兵，招募到藤虎和绿牛两位大将。通过藤虎在德雷斯罗萨的表现，尤海敏觉得他有四皇级别的战斗力。对战跟着鹰眼学习两年的索隆，一招重力刀将其打入地底之下，与刚吃下烧烧果实的萨博交战，场面上占据优势，战力明显比萨博强。当时的索隆和萨博都算不上顶尖强者，完全不能验证出藤虎的真正实力。世界会议期间，萨博带着几位军队长潜入玛丽乔亚向天龙人宣战，为了拯救沦为奴隶的同伴暴君兄，革命军的人与大将绿牛藤虎爆发战斗，藤虎与乌鸦交战，事后脑袋上缠着绷带，应该是没有打赢军队长乌鸦。革命军的队长们最多也就准大将实力，藤虎受伤绝对算是他的战力污点。在剧场版红发歌姬中，藤虎想要抓捕乌塔，居然主动对红发海贼团出手，这让香克斯彻底愤怒，释放强大的霸王色霸气，震晕多名海军中将。藤虎见状立马认怂，收起刀放弃继续战斗，认为自己的实力比四皇差太多。还有在剧场版狂热行动中，藤虎和黄猿发动屠魔令，与索隆再次爆发战斗。从场面上看，两人的战斗力不分胜负。临走前，藤虎从外太空召唤来巨大陨石，索隆使出全部的实力，也只是将陨石劈开，却没有完全化解陨石的威胁。鹰眼见状选择出手，拔出黑刀夜挥了几下，就将陨石切成无数碎片，随后露出一脸轻松惬意的微笑。可见在鹰眼看来，藤虎的陨石不过如此，完全没有把大将藤虎当回事。从此也能看出藤虎的实力比鹰眼有差距。不过鹰眼出手解决陨石，是认定索隆比藤虎差太多，搞不定陨石的威胁。